咱就说这哥们忙三逮四的推加了一个物件，咱们膀胱这么一扫，这个小名牌上标注了2015年出厂的一个长柴的单缸柴油机。没想到短短这么几个年头，给他造的这么狼狈不堪。今天这小哥把它弄回家，这回要拆解维修，而且这个柴油机的身世不一般，后边还拖拽着一个发电机呢。不管维修它，发电机也得整啊。首先这哥们打开侧边这个齿轮箱的罩盖，把这里边的小零件拆吧，这小滑盘滚珠子叽里咕噜的它先闪亮登场。随后薅出油嘴子，拆掉这个机油供油管，就这手速七了咔吧的，那是一项连着一项。气门罩盖打开之后，就开始拧这个螺丝，拆掉这个气门摇臂，随后那就拆缸盖。一顿小电动工具，小缸盖那是顺利的拿下。然后就是后边这小罩盖，打开这个才能看到这个曲轴箱这里边这个小连杆螺丝，七了咔吧的把这连杆得给它放开，要不然活塞拿不出来。这个大飞轮也说不上啥时候给它卸掉的，但是现在开始卸曲轴。先把这个曲轴这个压杆给它打开，螺丝放开之后，又两个顶丝七了咔吧一顶，就把这曲轴拽掉了。然后一顺手的功夫，再把机油泵给它拆下来。紧接着就是配气凸轮轴，然后就是油底壳，至此这个发动机就成了空壳了，唯独钢筒没有卸呢。不过来说，那怎么可能放过它呢？这哥们七了咔吧的又是一顿砸，把这个钢筒子也给它听掉了。此时来说，拆的满地的配件，油了麻花的，黑不溜秋的，接下来就得进行清理。作为翻新这事来说，这哥们是专业的，那家伙拿着小角膜一顿蹭，该洗的洗，该刷的刷，该蹭的蹭，然后该喷漆的喷漆。此处咱们多省略点，省略他18000字。此时来说，这哥们把这气门都演好了，估计下一环节该到了装配了。这是果真如此啊！这哥们拿过来一个新的钢筒，先给他下钢筒，把这个阻水圈啥给套好了，简单的抹上点黄油就往里怼呗。就这一环节吧，也没啥阻力，拿着小木头方一垫，哐哐两锤就削到位了。回头接二连三的，这配件就往上揽吧，什么小配气凸轮轴啊、曲轴啊，反正来说这个单缸柴油机，它内部结构吧也没有太多的配件啊，一点也不繁琐。作为咱们普通人装配来说，也没啥难度。七了咔吧的咋拆你就依照这顺序再装回去。眼前来说，这哥们要换新的活塞环，要把老的这玩意给它听掉了，主要这个连杆。其实这个单缸柴油机钢筒活塞环这么一换，咱不能说跟全新的相比，但是至少也差不太多了。顶天其他东西吧多少有点动静，但是不影响大局。接茬把这个连杆螺丝再给它拧紧了。其实这个轴瓦没展现换没换，但是既然维修了一次，这玩意儿必不可少，指定也是换新的了。这个齿轮箱这边一眼如故，刚才怎么拆，现在还怎么把它装上。唯独这个滑盘装的时候比较费工，防止这个滚珠子脱落，首先得抹上点黄油给它粘住了。另外把这启动爪这边再给它换一个新油封，到时候小摇把子揉你就轮就完了。接下来上个钢垫，小钢盖一扣，七了咔吧螺丝一紧，这个螺丝得紧到位。你要是没劲儿，整的松皮打鼓的，到时候钢垫呲了，你还得返工。干活这玩意儿还得说年轻，人家这玩意儿拿起来不费事儿。想当年老孙20多岁的时候，就这柴油机，我一个手我能提了俩。现在来说吧，俩手拎不动一个了。好汉不提当年勇啊！老孙时隔今日都已经38岁了，20年前的往事那是不堪回首了。柴油机弄的的确不错，但是接下来还有任务呢，还有一个发电机需要它进行维修。其实说是维修，应该来说这个发电机没啥大毛病，只不过让这哥们儿给它拆解一下子，然后给它进行清理翻新。眼前拆这个玩意儿应该属于这个发电机的整流部分，它就是一个整流桥。
那有朋友该说了，这是一个交流发电机，为啥它还有整流呢？因为它要给这个力磁绕组进行直流供电，所以说发出这个交流电还得经过整流一下子。接下来就是一系列的繁重的体力活，就是往下拆。这个玩意儿其实也挺笨重，壳体挺大的，拆皮带轮啊，拆这个端盖啊，再拆这个转子。它这个转子有4个大线包，分别是4个方向，这就是所谓的力磁绕组，一通电它就产生磁。这个定子线圈呢，就是发电线圈。眼前这个锈迹斑斑的模样，瞅着的确也是有点破旧，所以说要翻新一下。其实作为这个发电机来说吧，你要正常保养之后，它也没新没旧，只要轴承不出问题，然后这个碳刷了、滑套了不出问题，它几乎就没啥问题。在不过载的情况下，你是天天干，它天天发电。这哥们把原有那个皮带轮改成了一个法兰式的，要给它做一个软连接的连轴器，弄了3个加厚的橡胶板带给它进行连接。这个东西的好处在于哪儿呢？它没有动力损耗。你要是那种皮带轮传动的，或许因为发电机的负载加大，然后造成皮带打滑，或者这个皮带松动，也造成这个动力损失。此时这小哥连架子带组装现在已经完成了，而且还给这个柴油机加装了一个启动机。又是一次启动成功，然后就开始测试这个发电机的发电情况。首先把电源一插，灯亮了。但是这种柴油发电机有啥不好呢？它的频率不是太稳定。如果在日常家庭用电的时候，最好配备稳压器是最好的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记住了，我叫酸不溜，每天分享有趣的汽车故事。